欢迎来到新闻频道，明星们很高兴您订阅了该频道。铁打的肖战，流水的女主谍战上不封顶，网传女主周冬雨。铁打的肖战，流水的女主谍战上不封顶，网传女主周冬雨。消息来得如此猝不及防啊！一睁眼真的是瞳孔地震了，谍战上不封顶周冬雨话题是引起了娱乐圈一波大地震啊！很多人甚至都揉了几下眼睛，看了好几遍，突然被网传的选角消息砸懵了的感觉。这是什么梦幻联动？肖战的可塑性和周冬雨的灵气，要是真的合作谍战剧，肯定会擦出超惊艳的火花。从网传正午和肖战二搭谍报上不封顶以后，有关于该项目的任何的风吹草动都是娱乐圈的大事件。时至今天，男主肖战无可争议的，但是有关女主的版本已经不下10人了。有85大花，有实力派戏骨，更有年轻影后。在接近官宣的时，饼又落到了周冬雨的头上。网友说这真是铁打的男主，流水的女主。很多人认为顶流与影后碰撞的消息简直是年度重磅。咱先撂开剧情不说，就这个项目筹备的过程就充满了悬疑感，拉满了大家的期待呀。据多方消息显示，男主角色设定为卷生卷死的民国公务员，需展现从隐忍到爆发的多层次演技。该剧为男性视角大男主剧，没什么感情戏，女角色倒是谁演都不咋影响大的走向。目前，剧组已在上海影视乐园搭建实景，服化道呈现民国风格。该剧网传开机时间为2025年5月底，拍摄地上海，周期约130天，预计2026年播出。该剧因正午阳光的精品剧口碑与肖战的流量效应结合，被预测为未播先火潜力剧。周冬雨若加盟，更使该剧备受关注。目前，该剧选角消息尚未官宣，仍存在变动可能。还有很多的人关心的是周冬雨如果接拍此剧，番位问题仍然是绕不开的一个焦点，担心会引发番位舆论战。真的是看戏的比演戏的还着急呀！还有很多看热闹不嫌事大的他家粉丝，已经开始跃跃欲试，企图带节奏搞事情了。其实这个大家都不用担心，演员接拍什么剧，在剧中是什么番位，他们都会有自己缜密的考量，不用我们这些行外人指指点点。我们的任务就是静待官宣，尊重每一个敬业的演员。